为了我甲福寿的计划，已经踏出头一步。你放心，人处处的人足好个呢，是罗家的大小姐甲因阿大。嘉欣是我的同学，这流星你我看到你，你流星甲真个壮哉。这是顶一代温婉，你想要替钱买讨一个公道，你嘛袂过唔对啊！伊想要替妈讨公道，就当侮辱阿妈先。做也唔对，拢是你的爸爸我所造成的，阿你应该要赔。为了我甲福寿的计划，已经踏出头一步。你放心，原本属于咱陈家所有的车辆，一个一个我拢会甲你讨倒。是啥？我头一遍拼一款豪宅，我若无说你去甲人讲半物件，还是拼无着，我害着你啊！我着惨啊！人处处的人足好个呢，是罗家的大小姐甲因阿大。嘉欣是我的同学。这流星，你我看到你，你流星甲真个壮哉。德叔，这个无锁条个，等侬先甲我倒入。一对有功，一对有难，这个话跟我好吗？只要是咱咧看罗家衰败的人，都拢是家己。所以咱赢是赢在罗在兴，伊在明，咱在暗。不过伊绝对拍死都想袂到，咱三个是同款。